对比中国哈大练新，练出了一堆烂尾楼，人有问题啦，技术也有问题啦。结果他们解决问题的方法继续偷，还而且继续到台湾来偷。最新的是哦，这个他们竟然呢，这个中资假冒台湾公司，哎，在台湾听说光是去年挖角了好多人哦。在过去三年当中，总共听说被挖角了超过100个人。但这件事情是怎么样？等一下一一来跟各位说分明哦。对，先跟各位谈，这个叫神奇了我的国。什么叫神奇了我的国？他们那个国家在做事情很多会超乎大家的一个想象。我举几个例子。习近平说在说在讲脱贫嘛。对。那脱贫怎么脱呢？脱贫就是房子要变漂亮。那山东呢就有一个很穷的乡村。那个中央来就说，想尽的方法，我要怎么让这个村庄变漂亮呢？他就说，很简单，我想到一个美好的一个方法。什么方法？这个方法就是呢，向道路的那面墙哦，通通涂成白色的。然后整条村哦，向道路那边墙通通涂成白色的，然后呢，好了，脱贫了，这样就脱贫了，这样就脱贫了啊，里面呢？里面当然都没有变啊，所以这个叫做什么呢？这个叫表样工程。那各位，事情会上行而下效的。最近出了一件很辛苦的事情，可能很多人不认识他。这位先生叫蔡培辉，哎，他官衔可大喽。为什么呢？中国开两会，他可是台湾代表呢。他是台湾代表，对，他是台湾代表，但没有人认识他。重点是他是一个泉州人哦，他当台湾代表。然后呢，这个人吹牛皮吹到我都觉得好笑了，因为他今年56岁，他就说我们其实港澳台所有的男人啊通通都要去当兵，通通要来当解放军，结果中国不准我们。港澳台是不能够当兵的，然后他说呢，他说他12岁就去打过越战了，他到底在干嘛啊？各位，你吹牛皮，你要有个合理的一个态度啊！他说我打过越战，大家想一想，对啊，12岁去打越战，可能吗？来了一个神经错乱的，好，那这神经错乱还有后面，还有后篇，中国河南今天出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消息，真丢脸多好笑呢！他们有一个花园，因为日本有樱花，台湾有樱花，每次到了赏樱的一个时间，大家都去看樱花，好看，对不对？中国河南他们就有一个花园，还要买票哦。结果买票进去之后，那些民众一进去，想一想不对啊，这么多的樱花开得这么美，怎么会一点味道都没有？怎么没有花香？完全没花香。然后他们就有人就手去摸一摸，糟了。怎么了？这花是塑胶的，塑胶。然后呢，满园的一个塑胶花。然后他就说，我一趟路千里迢迢来这个地方，花了钱买了票进来看你们家的塑胶花，我是头壳有病啊！然后呢，最近就发生一件事情，检调单位这次总共巡线了3年，总共布局了这么久的一个时间，因为他那个啊，是从中国大陆开一间公司开到海外，有一个子公司，子公司又开了孙公司来到台湾，分别在新北的板桥跟整个新竹开了2家公司。可是大家想想不对啊，之前好多工程师因为全新，因为红星，大家都还记得吧？他们就跟你说，来来来，你来这个地方当我们的工程师，我的薪水2倍3倍，结果去年1毛钱都没领到，还被开除。大家都想说，之前的挖角行动就失败啦，应该会比较困难啦、想不到彼得踏入这次又 来，那这次又来呢？哇，真可恶！为什么呢？他有2位负责人，一位姓严，一位姓黄。这位严姓负责人跟黄姓负责人呢，大抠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假设说，学伟哥，我们今天要挖学伟哥。过去在挖角偷偷摸摸的。对，学伟哥啊，走，我们去101，比较大家没人看到的地方吃个饭，对不对？高级料亭、高级日本料理店、高级和牛烧烤店、五星级饭店吃个饭，偷偷摸摸的。这次联发科直接发信去讲警告比特大陆，你知道多嚣张，你知道吗？多嚣张！这个黄信跟严信的负责人直接在联发科，创意、晨星、联咏这些一级的 IC 设计公司门口堵人呢，在门口堵人太嚣张了，嚣张到不行。这就好像有人要来年代要挖又请，然后直接在门口说：“又请又请，来来来，你到我们家跳槽。”就这样做，真的是挖人挖到让整个联发科忍无可忍。而且呢，他们这次最生气的是什么呢？刚不是跟各位说他开2家公司吗？他开2家公司，2家公司资本额都50万哦，多敢开你知道吗？你薪水300万，我给你600；你薪水500万，我给你1000。他就这样子1600万、500万挖联发科的人马，挖创意的人马，这个是让联发科生气的一个原因。联发科还发函警告哦。还好这次我们剪掉，太厉害了。经过3年的一个时间，
好不容易把这些人抓起来，那抓起来之后呢，以后一定要筑高墙。为什么要筑高墙呢？可恶！林毅夫今天讲这个话就半夜吹口哨了。林毅夫今天说什么呢？他就说，你们全世界这些晶片业哦，对我们中国这样卡脖子啊，只会让我们中国加速强壮起来。哦，那继续卡喽。对，但是他还说，讲完这句话之后就说，其实啊，两岸合作啊，对台湾是有利的。那其实我们这时候台湾人我们都懂啦，我们会不会被卖还帮人家数钱，对不对？对，被卖还帮台湾数钱。但我们从几件事情一个一个来说。去年大家记得华为吧？华为自从没有了高阶晶片完之后。不知道该怎么办，结果他们的手机的营收整整衰退多少呢？衰退六成。这第一个，华为的事情就知道没有晶片，这个很恐怖。最近还有一家叫做什么呢？叫广东海星。广东海星之前信誓旦旦哦，跟中国中央请钱，他们就说我们一年哦，包括12寸，包括8寸，请放心，钱拨给我们，我们绝对能够如期达成，帮各位做48万片晶片出来。哇，这支票开得真大，对不对？对。12月的时候关了。12月就关了。12月的时候就关了，但这时候要跟各位讲一个重点。我们说这个地方护国神山群，绝对技术不能被偷走。对，为什么呢？我们讲几个例子。10年前，我们台湾的面板的整个人才没有守住，没有守住之后，现在中国的京东方、华星光、熊猫，他们的势力大到连韩国人都怕。现在他们的整个生产产能比韩国、比台湾还要更高。哇，你现在。你以为他会放过你哦？根本不会，真的。LED 同样的，过去 LED 的一个技术，台湾是全世界最高杆的。然后我们的人才没有控管好，那时候他也是跟你说来呀、啊、来来呀、啊、来，两倍薪水、三倍薪水去，两年被踢回来。中国大陆现在 LED 产能世界第一，不能再被骗了，不能够再被骗了。然后呢，最近这个是又一个案件，这个案件在哪边呢？这个案件在河北的一个昂阳。这个案件想想，我看了都有点不知道该笑还是该哭。笑啊对了，也是笑，但是也想想也是很悲哀啦。河北昂阳有一家公司，他们也是跟中央申请费用哦，申请费用完之后就说要开晶片厂。结果开了晶片厂呢，工厂还没有完成，机台还没有进去，但是呢花园啊、喷水池啊都做好了，先做做好了完之后，奇怪了，那时候很多人就说奇怪，为什么你们家在工厂旁边有一群鸭子？然后这群鸭子呢，旁边还有人在顾哦。工厂内有专门的人在养鸭，这些都有问题啊。然后后来呢，这间公司也如同跟中国当中出现的很多烂尾楼一样，很多公司就倒了。倒了之后就出现检讨报告哦。这个检讨报告不是我们写的哦，这检讨报告是中国人、大陆人写的哦。他就里面有一句话，他就说设备工程师抱怨，产线机台全部都买二手的。但是领导人的烤鸭炉是全新的，问题来了，请各位注意哦，问题来了，他在工厂当中，工厂还没有养好，还没有做好，他就先养了鸭子，然后呢，政府拨了经费，机台去买二手的哦，但是领导的烤鸭炉是全新的，然后领导他就说话了，没有，领导他就说话了，领导他就说呢，因为我们这个地方相对来说比较偏僻。中央拨了钱下来之后，很多的主管大员是不是要来我们这边吃饭？可是我们再到市中心去比较远啊，所以呢，我们机台买二手的，因为买不到新的嘛。但是烤鸭炉呢，全新的是要让长官来视察好看，所以我们就可以发现有鸭子，有晶圆厂，拨了钱也盖了钱，然后呢？工厂开起来了吗？没有。没有。机台做出来了吗？没有。晶片有了吗？没有。但是鸭子被吃掉了。